保险从业人员抢业绩抢得很凶，但是为了防止有诈保的情况发生，金管会最近再度发函给各大寿险公司，如果呢透过电话买保单，消费者可以帮自己买，但是如果是要帮家人或者朋友买保单的时候，寿险公司必须要当面向这个被保险人确认，否则就不算成交。不少人都有过这样的经验，接到寿险公司打来的电话，行销意外险等保险。不过金管会最近主动稽查发现，有寿险公司没有按照保险法的规定，就是当消费者要帮亲朋好友买保险时，只有电话口头确认，却没跟被保险人，也就是这些亲朋好友当面确认，不符合规定。金管会表示，这项当面确认并不是新政策，保险法早有规定，担心有诈保的情况发生，所以在去年年底再次发函给各家寿险公司，重申业者一定要按照规定来办理。比如说他魏先生投保，那当然这个保险的部分，被保险人是先生的话，被先生必须要知道，所以我们在那个要保书上就有一个要保人签名跟被保险人签名栏。不过许多寿险业者却认为至案难行，因为目前寿险业电话行销根本做不到当面确认，如果被保险人住在离岛地区，还得搭飞机前往确认，将多出许多的成本。也因此，国内有几家以电话行销为主力的寿险公司已陆续宣布将停止这类型的电话行销保单，电销保费恐怕大减至少三分之一。各公司都有跟我反映啊，甚至正确是掉了多少或者会影响到什么，各公司都有反映的哈。寿险工会表示，要跟被保险人确认，不一定要当面亲自拜访，还可以利用网络视讯等方式来面谈。也因此，下周一寿险工会将会到金管会和保险局协商，看看是否有替代的方式来解决寿险业者的困难度，同时又能兼顾确认的正确动作。记者陈小青、庄志成台北报道。